前首相刘德兴纳吉 SRC 案件今天续审，再次被传召上庭的公务员退休基金局前首席执行员拿督阿兹安指出，当年纳吉是首相兼财政部长，掌管公务员退休基金局是他最大的老板，因此基金局审批 SRC 公司的贷款申请时，难免会受到纳吉左右。前首相纳吉 SRC 案件审讯第21天，法庭再次传召第38名证人公务员退休基金局前首席执行员阿兹安出庭。阿兹安形容纳吉是他最大老板，基金局审核 SRC 公司贷款申请时，纳吉有一定的影响力。阿兹安透露，2011年以及2012年 ，SRC 公司向基金局申请40亿令吉，申请信函就是纳吉交给基金局的。纳吉还在申请信中注明，他已经同意批准，这也是基金局有史以来批准过最大数额的贷款申请。另外，第39名证人 SRC 公司前董事长丹斯里伊斯米伊斯麦揭露，公司大多数的决策都是前首席执行员涅法伊沙拍板，但是在做任何决定之前都必须先咨询纳吉的意见，而涅法伊沙就是 SRC 和纳吉之间的沟通桥梁，他无法认同涅法伊沙的处事方式，才会在2014年5月6号辞去SRC 公司职务。虽然他的辞职一直到同年8月5号才生效，不过伊斯米强调，这段期间他没有接触公司的任何管理事项。